阿门。好，那么把圣经打到。约珥书第二章29节，约珥书第二章29节，旧约圣经894页，约珥书第二章29节，找到吗？约珥书第二章29节，894页，旧约圣经，找到了，咱们一同来读约珥书第二章29节。一、二，在那些日子，我要将我的灵浇灌我的仆人和使女。在天上地下我要显出奇事，有血，有火，有烟雾，日头要变为黑暗，月亮要变为血，这都是耶和华大而可畏的日子未到以前。到那时，凡求告耶和华名的就必得救，因为耶和华所说的，在锡安山耶路撒冷必有逃脱的人，在剩下的人中必有耶和华所招的。好，感谢主的恩典，我们一同来闭目，为今天所查考的比喻向神祷告。亲爱的天父，救主耶稣，感谢你，阿们，感谢你引导我们，使我们众人都在你真道上同归于一，阿们，使我们回归圣经真理，使我们的心被你的灵所开启，使你的灵来浇灌你自己的众儿女，说我们今天能明白你的救恩，感谢你今天在世界上拣选了我们，使我们分别为圣，使我们因着主你的大恩就能知道你的救恩，因罪得赦免就知道救恩。感谢赞美慈悲的阿爸父神，感谢你按照你自己的旨意在基督里召了我们，使我们今天在基督里成为圣洁无有瑕疵，感谢你因着你自己的名而引导我们走义路，不是走罪路。今天我们要在你自己的所给我们命定这条路上一直走到天家，求你引导我们的脚步，因为我们没有人走过这条路，我们都是第一次被你招出来。今天你引导我们的时候，按照你自己的旨意来带领我们，不是按照我们的想法，把比喻这堂课交托在主你大能的手中，求主你将这个课题赐给我们，就使我们能够明白你的比喻，使我们明白你的谜语，使我们明白你的奥秘，将永不隐藏不言的奥秘显明给我们，使我们每个人都能清楚知道主你奥秘，主你天上的奥秘，就求你亲自保守你自己的众儿女，使我们真的明白，真的知道你的救恩。听我的祷告，感谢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们。好，感谢主的恩典，我们继续来交通比喻，因为比喻啊，既通俗又易懂。对于信他的人，既通俗又易懂；对信的人，通俗易懂。对信的人是通俗易懂的。第四点是，对不信的人，就是谜语的，是不是谜语啊？这比喻，上帝为什么设立比喻？设立比喻的目的。目的是要那些信的人通俗易懂，对不信的人呢，就是谜语。为什么说是谜语呢？因为他看是看见不晓得，听是听见却不明白。所以耶稣经常打比喻，
用俗语来说话。你比如说，俗语说，狗吐出来，回头再怎样？吃。这是说狗吗？他不是说狗，他说谁呢？说那些个没有预定拣选的人，所以他就用比喻，狗吐来，把人比作狗，是不是？狗吐出来，他回头再吃，这个说明最说明道理了。猪洗净了，回头再回去再滚，你看你就明白了，你就明白什么？有一些个基督徒，他是什么？做了一个做，等于什么呢？他嘴上说我是基督徒，但他不明白，是吧？他没脱离罪。当他没脱离罪的时候，他天天洗，洗完了再犯，犯完了再洗，这不跟猪一样吗？是不是啊？他洗净了回去再滚，狗吐出来再吃，丢掉的东西再回去捡再吃，能不能说明问题？这是最说明问题的。对于信他的人通俗易懂，对于不信他的人就是什么？谜语。所以呢，比喻也叫什么？谜语。说谜语，对不对？咱们可以看几段经文啊，他在说谜语。咱们先看以赛亚书第29章。以赛亚书第29章，兄弟们，咱们从第11节开始看，从第10节吧，从第10节往下看啊，从第10节往下看，因为耶和华将沉睡的灵浇灌你们，封闭你们的眼，蒙盖你们的头。你们的眼就是先知，你们的头就是先见，所有的末世你们看如封闭的书，人将这书卷交给识字的说请念吧，他说我不能念，因为是封住的，又将这书卷交给不识字的人说请念吧，他说我不识字。主耶和华说，主说，因为这百姓亲近我，用嘴唇尊敬我，心却远离我，他们敬畏我不过是领受人的吩咐。好，感谢主的恩典，感谢主的恩典。这第10节说，因为耶和华将沉睡的灵浇灌你们。沉睡的灵是什么意思？这么灵还有沉睡的灵吗？用沉睡的灵浇灌他们，也就是耶和华就允许魔鬼这个沉睡的灵，这个沉睡灵是醒不过来，醒不过来是不明白的，人一旦沉睡了就如同睡觉一样，是魔鬼将这个沉睡的灵给了这些人，所以呢神就许可这件事，封闭他们的眼，蒙蔽，是吧？蒙蔽你们的头，封闭你们的眼。这为什么这样说？封闭、蒙蔽，是不是？有两个，就是蒙盖，就像个东西似的，把他的头给怎样？盖住了，盖住了，蒙盖呀、啊，所以他叫蒙盖。蒙是蒙住，盖是盖上，把哪儿盖了？把头盖了，是不是？把心给盖上了，把哪儿给封住了？眼睛给封住，头给盖上了。一旦人盖上头了，什么也看不见了，一旦封闭了眼睛，什么也看不见了，是不是？所以呢，耶和华将沉睡的灵浇灌给他们，
封闭他们的眼，使他们眼看不见，是神不让他看见。神要叫他开启，他就能开启；神不让他开启，把他眼睛一给他一封住了，蒙住了他的头。现在呢，他就怎样呢？他的眼睛看不见了，他就凭看不见做先知。这个先知是看不见的先知，神兴起的先知是代替耶和华说预言的，是不是啊？但他这个先知是眼看不见，是不是啊？眼睛是看不见的，头是不起作用的。他拿看不见的眼和不起作用的头，头不起作用，什么意思呢？眼睛给封闭了，所以他还要用肉眼，这个封闭的肉眼看，能不能看见？不能看见，他还想要用看见的眼，天天他用看见的，他用看见什么？我不一会儿我看见这了，我看见那了，他看见的是真的是假的？假的。假的。上帝已经给他封闭，他还说看见。上帝已经给他头蒙住了，他还靠着头自己的头脑想出一个意念，就说你看我又看见这个了，我又感觉到我头脑脑海中间有这种意象，有那个意象，全都是假的，是不是啊？这是假的。他的头就是他的先知，是不是啊？他的眼就是他的先知，他的头就是他的什么？先见。也就是说，他凭自己，凭看不见的眼睛，凭不知觉的头来做先知，来做先见。因为神已经给他封闭了，是不是啊？神封闭不让他看，也就是上帝要封闭那些不信的人，叫他们在看见比喻的时候如同看见什么谜语一样。他猜谜语，他拿着这个经文呢，他不是圣灵在引导他，不是感动他，他像猜谜语那么猜。我认为，我觉得，我感觉，我的思维，我的逻辑，全在哪里建造？全在我里头建造。神今天是叫人凭着自己的头脑来解经吗？不是，不是的。没有圣灵的引导，谁任何人去解经，就是自取沉沦。今天这些人乱解经，为什么会教会会出现这些错谬呢？我专题的讲当今教会的错谬。我讲的目的是要叫人知道，很多人里边没有圣灵，因为上帝没给他圣灵。上帝用什么灵来浇灌他的？沉睡的灵，沉睡的灵，迷昏的灵浇灌了他们。他们还拿着自己那个迷昏的灵，拿着自己的迷昏的眼睛和迷昏的头去做先知和先见。你看这群人，他什么也没明白，他就毁谤他所不知道的，很多他都不知道。我讲的那些什么叫故意犯罪，你问问普天下教会他怎么解释的。我讲什么叫被过犯所胜，你可以听一听普天下教会他是怎么解释的。有一个算一个，出来一个叫他解释解释，你看他能解释明白吗？如果人没有基督的灵在你里边引导，你不会明白救恩的。这么奥秘的事情，上古隐藏不言的奥秘，今天却向我们显明了。我们今天不是用自己的头脑来知道上帝所设的比喻的。神为什么设比喻？第一，是不是？设比喻的目的是什么？叫预定得永的生的人知道。叫凡预定灭亡的人不知道。对信的人通俗易懂，对不信的人就是谜语。这就是比喻的目的，是不是啊？神设立比喻，他最关键的是要叫他的儿女通俗易懂。你是主的儿女，那么神就叫你通俗易懂，很明白的。用撒种的比喻，是吧？用狗吐出来的比喻，猪洗净了的比喻，设这些比喻目的是什么？就是叫那些真正的属神的儿女更加的清楚明白，通俗易懂。
最关键还有一个，就是叫那些不信的人把这比喻看不懂，看不进去，看是看见却不明白，听是听见却不晓得，这是神的目的。我上午讲了，是不是啊？天国奥秘只叫你们知道，不叫他们知道，一个是知道的，一个是不知道。所以呢，他就用比喻，在众人面前他就使用比喻。在旧约里头也提到比喻的问题，多处再提到比喻的问题。所以呢，提到比喻了，我们先看啊，咱们看第诗篇第49篇第四节，49篇第四节，从第三节第四节这两节经文啊，我口要说智慧的言语，我心要想通达的道路，我要侧耳听比喻，用琴解谜语。当然今天不是用琴解的，因为圣灵来了要解开这个谜语，在旧约里只有先知才能解决解这个谜语，在新约里是我们这群蒙召的人，是圣洁的国度，属神的子民，我们这个群有先知讲道之能的这样的人，他就能解谜语。因为圣经这个奥秘啊，在上古是永古隐藏的，今天却向这个世代中间那些寻求他的人显明了。所以神要把这个奥秘给他显明出来，目的是天国的奥秘只叫你们知晓，单单叫你们知晓，至于别人呢，他视而不见，听而不明啊，你怎么跟他讲他也不明白，那个不明白你怎么跟他讲他也不明白，你越跟他讲属灵的事他要往肉体里，是不是、啊、往肉体里想，你越跟他讲生命他越往生活里想，这才怪呢，因为他没明白这里头上帝所设的比喻是什么意思，因此呢听的人就糊涂，因为上帝没有预定拣选他们，神不是预定他们得救的，所以神不让他们明白，就设比喻不让他们明白，叫不信的人，叫那些没有预定得救的人，叫他就像猜谜语一样猜，是不是？就叫他猜，他不知道怎么回事，他就得在那猜。耶稣的降生，他们在猜，这一定在王宫里啊。猜没猜对？没猜对。他猜谜语，他是猜不对的。就像你家设的那个路由密码似的，你设的很复杂，别人怎么破译也破译不开。他就像猜，这碰一下，那碰一下，怎么碰也碰不出来。原因你那个密码设的太怎么样？太麻烦了，猜太麻烦了，所以他就像猜谜语一样猜一下，他猜不开，是不是啊？神的道也是这样。神的道向那些个抵挡救恩的人是封闭的，他们既过他们嘴里说我又看见什么了，我又得到什么了，他也是猜谜语。一个罪人都没明白救恩的人，一个罪人他说他看见什么都是假的，是不是啊？一个没被上帝拣选的人，他说他看见这又看见那都是假的，假先知说假预言，假先知凭自己的头凭自己的眼我看见的讲，我是不是啊？我这个头思想上的想，上帝已经把头给他蒙住了，只有也蒙了心了，他们还要再说谜语，是不是、啊、他还要猜谜语呢，他能猜到吗？这些猜谜语的人都是给自己，是不是、啊、给自己下圈套呢？耶和华的话不是靠猜谜语猜出来的，神今天能够开启我们的心窍，那是圣灵在引导光照带领，圣灵来了要引导你们记住一切真理，不是猜谜语猜出来的，
是引导而来的，是不是啊？是。如果能猜谜语就能猜出来了，那么今天不用讲道了，我们讲道也是没有用的，对不对？感谢神的恩典。所以呢，在圣经里很多的经文呢在提到这件事，也有很多的人呢，我们再看啊，也有很多的人呢随从这些猜谜语的人跑，他们猜他就以为是真的，甚至有人对你耳边说一句，说预言了，他就相信了。说什么预言？很多人在说假预言，他的头是他的先，他的头是他的先见，他的眼是他的先知，所以他凭眼见，凭头思想，并没有耶和华灵指示他。但这群人就是假先知，说出来全是假的，在你耳边的说，我说预言了，我哪家女儿要嫁给谁家小子了，这就是预言。神说预言是说这事吗？不是，神说的预言是说天上的话，他告诉你，今天谁家姑娘要嫁给谁家小子了，是不是啊？今天谁家马要丢了，谁家狗要被人偷去了，这是算卦是说预言。这是算卦是说预言，算卦，这是算卦，这不是说预言。算卦的人凭什么？凭眼见，凭脑袋，凭头。为什么耶和华这么说呢？他们就是他那眼就是他们的先知，他们的头就是他们的先见，凭自己想象，并不凭圣灵的引导，他们也没有圣灵。好，再看78章。诗篇的78篇，第78篇的1节，我的民呐，你们要留心听我的训诲，侧耳听我口中的话，我要开口说比喻，是不是啊？我要开口说比喻，我要说出古时的谜语。这比喻就是把谜语给他说出来，用比喻的方法把永古隐藏不言的谜语给说出来。谜语是不容易被人知道的，叫谜语，是不是？不知道才叫谜语。那么把永古隐藏不言的奥秘，谜语是一种奥秘，把这种奥秘把它显明出来，人心里头的不告诉人的隐藏的东西给说出来，就像约瑟一样，在王宫里给酒政和膳长在监狱里说出来的那个谜语，他们俩各自做了梦了，他给他解出来了，把这个谜语给解开了，最后呢把这件事显明出来了，那叫说谜语。那么比喻呢，今天要开口说比喻，要把上帝所隐藏这个奥秘借着比喻给他显明出来，对不对？所以呢，对信的人他通不通俗易懂啊？通不通俗？易不易懂？易懂。所以耶稣经常在约翰福音第4章里说：“狗吐出来，回头再吃，是不是啊？猪洗净了再回去滚。”这是一种谜语，是不是啊？这是谜语，这是用这种比喻把谜语那个人不知道的事情解明出来。所以呢，比喻不是很轻易的别人就明白的，对信的人很容易就懂了，对不信的人呢，那就像猜妹一样，是猜谜语一样。所以他说，我要开口说比喻，我要说出古时的谜语。这古时的谜语是什么？就是永古隐藏的奥秘，把它显明出来，是我们所听见所知道的，也是我们的祖宗告诉我们的，所听见所知道的，古时告诉我的，保罗、约翰、彼得他们说的话，他们都说这是我们亲手摸过亲眼见过的，要把这件事显明出来，他就要用比喻来说话，
所以耶稣经常用比喻，耶稣经常打比喻，他用地上最简单的事打天上最麻烦的事。生命的道奥不奥秘？奥秘。他要借着讲生命的道来解明这个比喻，来解明这个奥秘，用比喻解明奥秘，目的是什么？第二点，使预定得永生的人都得救。预定啊，神预定一批人，都得救。第三是什么？使没有预定，神没预定的，都被定罪。一伙人是得救的，信了就得救，叫一切预定得永生的人都得信了得救，叫一切没有预定得永生的人都被定罪。差两节经文，差两节经文。上堂课我们查到《使徒行传》，《使徒行传》第13章。第48节，《使徒行传》《使徒行传》第13章第48节，这一批人是预定得救的人，在他们都信了，预定得永生的人都能信了得救。这个是《使徒行传》13章第48节，《使徒行传》第13章48节，找到吗？外邦人听见这话，就欢喜了，赞美神的道。凡预定得永生的人都信了，这信了才能得救，是吧？信他的人不被定罪，不信他的人罪已经定了，这是得救，这是什么？定罪。我们再看《帖撒罗尼迦后书》2章，帖后的2章，第11节、12节这两节经文，第11节、12节这两节经文，使属神的人更加明白，使不属神的人更加糊涂。比喻的目的就是使属神的人，已经得救的人更加清楚，预定拣选的人更加的明白，他才能信，叫那些属神的人更加相信，借着比喻解明奥秘，解明谜语，使在创立世界以前预定得永生的人都信了，找到吗？第11节，故此神给他们一个生发错误的心，叫他们信从虚谎，使一切不信真理到爱不义的人，到喜爱不义的人都被定罪。目的明不明确？神今天用比喻的目的特别明确的，使预定得永生的人都得救，使没有预定得永生的人都被定罪。所以这样看来，不在乎定义的，不在乎奔跑的，是在乎发怜悯的神；不在乎栽种的，不在乎浇灌的，乃在乎神叫他生长。我们给那些人传，使劲传，
那些抵挡救恩的，我们使劲给他传，甚至有人说我们得跟他们在一起，我们使劲跟他们传，他也可能就相信了。没有被上帝预定得永生的人，他怎么也你怎么给他传，他也不会相信的。你越传，他越蹬鼻子上脸了，他感觉到你们这个道太廉价了，太容易了，所以就因为容易，所以他就越发的抵挡。他抵挡的越凶，你越就怜悯他。你说难道说神就不要他了吗？那么这里边讲得很清楚，预定得永生的人，神就要叫他得救，借着比喻叫他更加清楚。那么没有预定得永生的人，神就给他一个生发错误的心，使一切不喜爱真理到喜爱不义的人都被定罪，是不是啊？是。这样呢，比喻的目的就显明出来了。所以呢，我们在传道的时候，有的时候迁就那些人，过分的迁就那些人，想方设法的叫他得救，想方设法叫他回归到我们这个真理中。你的心是对的，像保罗说，我在神人中间就做什么人，目的是多得人，是不是啊？我在没有律法的人中间就做没有律法的人，为要得没有律法的人；我在有律法的人就做有律法的人，为要得有律法的人。保罗的心智好不好？好。但这种方法对不对？不对。不对，这种方法是错的。神告诉你，把宝贵的下贱的分开，你先跟他分别，我就立你做口，是不是这么说的？嗯。他们要归向你，你不可以归向他们，你跟他们分别，他看你不跟他一样了，他才有机会能够信你这个道。他罪人，你说我也是罪人，他就会说你也罪人，我也罪人，我凭什么归给你呢？我为什么归向你呢？我为什么听你的呢？但他罪人，你跟他分别，你是什么人？义人。他看你是义人了，也可能神给他悔改的心，是不是啊？不然的话，你跟他一样了，你跟他一样，他是罪人，你也是罪人。这不是保罗说，回到耶路撒冷，看他们今天献祭，他也今天献祭了，非但没得着人，险些被拖到城外打死了，起不起作用？保罗每一次进耶路撒冷，他给犹太人传道，一个都没信。原因是什么呢？这些犹太人为什么不信呢？保罗在外邦人传，很多人相信。保罗给犹太人传，一个也不相信。神就叫他那个我要为了多得人那句话落了空了。落没落空？落空了。每一次回耶路撒冷都遇到危险了，甚至于被雅各设立四条，雅各叫他替别人拿出规费，得以剃头，行洁净的礼，甚至进殿里献祭，这些事情违不违背真理？违背真理。最后保罗不顺从了，为什么不顺从他们？再顺从呢，就会使加拉太教会、以弗所教会、哥林多教会、罗马教会都得全军覆没。因为在加拉太传道的时候，他曾经在耶路撒冷带着雅各所设立的四条进到加拉太地区去传道，得没得着人？没有得着人，他完全顺服了犹太人。但这种方法是错的，心智是好的，方法是错的。最后改没改换口气？保罗从前说我在律法下的人，我就做律法下的人，为要多律法下的人。最后在律法下的人就直接告诉不听犹太人的荒谬的言语和离弃真道之人的诫命了。反没反？反了。改没改换口气？改换了。从前说吃的人是吃的是为主吃的，不吃的为主不吃的。最后你在提摩太前书的第三章第四章第一节说什么？圣灵明说在后来的时候必有人离弃真道，听从那引诱人的邪灵和鬼魔的道理，他们禁止嫁娶又禁戒食物，就是是不是神所造的叫那些人明白真道的人感谢着领受，凡神所造的物都是好的，若感谢着领受就没有一样可弃的。最后他就不说吃的为主
吃的不吃的为主不吃的，守日的为主守的，不守的为主不守的。提到守日也行，不守也行，在这里头说守也行，不守也可，是不是这么说的？是。最后呢，到加拉太书就马上改换口气了，你们谨守日子、月份、节期、年份，我为你们害怕，唯恐我在你身上枉费了功夫。说没说？说了。加拉太书第四章就说过，他为什么要这样说？从第四章第八节就开始改换口气了，所以他就不那么像从前的照旧的像从前那么说话了，那口气变了，是不是？他为什么变口气？不变口气，全教会都得全军覆没，都得被那些律法分子带进去，是不是？他走了，离开加拉太教会，整个加拉太教会把福音给更改了。怎么更改？有人传道，有人传福音。保罗说那并不是福音，不过有人搅扰你们，要把基督的福音给更改了，是不是这么说的？是。所以加拉太教会往后是保罗改换口气以后说的话，格林多后书的前边是没管改换口气的话，是不是？包括罗马书十四章保罗在那个地方所说的话，还有格林多前书的第七章里边说的，这个都是我很少讲过的。格林多前书第七章说什么？禁止不住嫁娶为妙。我在有一些地方讲过，略略地讲过这些，禁止不住。那么保罗说，圣灵所结的果子不需要律法禁止。在哥林多前书那个地方第七章，他就说禁止不住嫁娶为妙，要情欲发动了，不如嫁娶为妙。弟兄姊妹，情欲是靠着嫁娶解决的吗？不是。啊，你想想看呢？他说，据我的意见，是不是？关于守童身的事情，我没有主的什么命令，他都自己说没有主的命令，但他自己说出那些话有很多的跟福音不相称的，跟福音不合的。他明明说圣灵所结的果子就是仁爱喜乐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实温柔节制，圣灵所结的果子这样的事情没有律法禁止，不需要禁止律法禁止就能结出圣灵所结的果子，对不对？圣灵结果子是靠律法禁止还是靠圣灵结？圣灵结。那保罗在那里说禁止不住就要嫁娶为妙，接着嫁娶解决情欲的问题，解决情欲发动的问题。那嫁娶是解决婚姻的问题，不是解决情欲的问题。那么嫁娶的人就没有情欲了吗？如果没有情欲了，那圣经很多的话都矛盾了。基督是你们脱去肉体情欲的割礼，不是靠嫁娶解决情欲的问题，对不对？情欲的问题是显而易见的，就是污秽、邪荡、拜偶像、邪术、争竞、淫乱、嫉妒、结党、纷争、醉酒、荒宴等类，这些都属于情欲东西。情欲的东西，假如情欲发动了，靠嫁娶就能解决情欲的问题吗？能不能？不能。如果能，保罗自己说的话都矛盾了。圣灵所结的果子没有律法禁止，不用禁止就能结出果子来。第一个果子就是仁爱、喜乐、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实、温柔、节制。这是不是圣灵结的果子？那么如果要靠嫁娶来解决情欲的问题，那么今天我还得靠肉体，是不是？是。也就是说，嫁娶了。我今天比如说我是女人，我嫁娶了，我嫁给男人，男人就能解决我情欲的问题，还要耶稣干什么？凡属基督耶稣的人是已经把肉体连肉体先行思虑同钉十字架，是借着十字架夸口的，不是借着男人夸口的，对不对？女人假如情欲发动了，找个男人找结婚了去解决情欲的问题吗？能不能解决掉？你这一时解决了，你下一时还怎么解决？这婚姻它不是解决情欲的问题。所以保罗说，与其欲火攻心，不如嫁娶为妙，这句话是不对的，对不对？嫁娶了就没有情欲了吗？有没有？有。所以情欲不在乎嫁娶不嫁娶，那么要嫁娶就解决情欲的问题，那世人呢？那大老婆、二老婆、三老婆、四老婆，
小二、小三、小四、小五、小六、小七、小八，甚至有的到十了。那怎么来的？他们也嫁娶了，解决了情欲的问题了吗？情欲问题是靠嫁娶解决的，那么今天还要圣灵结果子干什么？还要圣灵更新干什么？还要受洗归入基督的死干什么？这不矛盾吗？矛不矛盾？那是他未改换口气前用这种方法，神就叫你发现，看你能不能发现这里的毛病，对不对？今天我们不是读圣经拿过来就都熟。雅各书呢，拿过来，雅各书说勒舌头，第一章里头说没说勒舌头？说了。彼得说你们要什么得享生命，要得生命，得享美福，就要禁止舌头不出恶言。彼得提到了禁止舌头，雅各提到了勒舌头，是不是啊？保罗最后呢在那里又提到了这些事情没有律法禁止，但他在哥林多前书那里就说什么？他在哥林多前书第七章说什么？你要禁止不住就嫁娶为妙，与其与我攻心，不如嫁娶为妙。保罗这时候说的话跟彼得雅各说的话是一样的，要禁止，是不是？要靠禁止，要靠克制情欲，对不对？不对。那保罗下面说圣灵所结的果子没有律法禁止，这对不对？对。对，你能分辨吗？哪一段阶段时间是保罗在未改换口气前说的话，哪一阶段是保罗改换口气以后说的话，能不能分辨了？咱们今天基督徒是靠克制啊，是靠肉体的禁止啊，自己控制啊，还是靠圣灵更新？圣灵，还是靠圣灵在我身上结果子？啊，到底靠哪个？保罗说，有的说是控制，如与其与我攻心，不如嫁娶为妙，是吧？要怎样呢？就是意思，你把不住，你忍不住了，就嫁娶为妙。这是人的话，这不是神的话，他是据我的意见。按我的意思，按我的意见，他前面都说了，我没有圣灵的，没有神的命令，对不对？是。这话他没有神的命令，但我们今天呢，就把这话都当成一种正确的来接受，把它当真理来接受，行不行呢？我们看一下啊。看一下第二十五节讲，七章二十五节。你第一点，你在看哥林多前书的时候，你必须看到几点，这几点你要看不清楚，你也不知道是人说的话是神说的话。约翰有施洗约翰有没有人说话的时候？有没有神在他里面说话的时候？施洗约翰，我上午讲了啊，施洗约翰也有人说话的时候。他哪个阶段是人说话的时候？进监狱里头了，怀疑耶稣了，打发人去找耶稣，问问耶稣，你是我们所等候的人，还是我们等候别人？这谁的话？人的话。你要不清楚哪一段经文是人的话，哪一段经文是神的话，你都遵守，你就坏了。那么施洗约翰有没有说神的话的时候呢？有，在旷野中间，那些个犹太人问他：“你是基督吗？”他说：“毒蛇的种类，怎能逃避将来地狱的审判呢？”这是谁的话？神的话，这不是人的话啊，是不是啊？他说：“看吧，神的羔羊，除去世人罪孽的。”谁的话？神的话。他说：“他带着羊肠的簸箕，要扬尽他的肠，把糠秕用不灭的火烧尽了。”把子粒收在仓里，这谁的话？神的话。他拿着羊肠的簸箕要扬净他的肠，这谁的话？神的话。神的话。完了之后到监狱里马上蔫了，蔫了说什么？啊，他到监狱里说什么？打发一个人去见见耶稣吧，我都在监狱里，他怎么不来救我呢？啊，
快快去见他去吧。那个人去了，你问问他，你去见耶稣，你问问他，你是谁？你是我们等候的人。他在旷野中间说，看哪，神的羔羊，指着耶稣说，神的羔羊，除去世人罪孽。这时候进监狱里说谁的话了？说人的话，怎么的了？圣灵离开他，他就说人的话，对不对？保罗这时候说没说人的话？第二十五节，论到同身的人，我没有主的命令，是不是没有命令啊？这自己说的没有命令。但我既蒙主怜悯，能做忠心的人，就把自己的意见告诉你们。谁的意见？自己的意见。看好了，这是他自己的意见，不是神的话，是不是啊？中途呢，他又说呢，也禁止不住，就加体为妙，禁止不住，靠什么？靠禁止，是不是啊？禁止不住就加体为妙，欲火攻心了，不如嫁娶为妙。最后一节，最后一节，第四十节。然而，按照我的什么意见？从头在说自己的意见，这不是主的话，是他自己的意念。下面说，若长守节就更有福了，就是不用嫁了，长守节就更有福了。我也想自己是被圣灵感动了，你看看。我也想，不敢肯定。他前面说奉召做使徒的，他就大胆地说，从来没有说，没有说这种不敢肯定的话。我也想是被圣灵，我也想，你听这句话敢不敢肯定？不敢肯定。也可能不被圣灵感动，也可能被圣灵感动，是不是啊？他就不敢肯定这句话。所以当你看圣经，你为什么有的人看不懂呢？看不懂就是说谁说的话他都分不清，在怎么情况下说的话，在这种情况下说的话，保罗说我没有主的命令，这是第一点，这你看哥林多前书第七章的第一点，我没有主的命令，但下面说我既做主，是不是蒙主忠心的人，蒙主怜悯忠心的人，就把自己的意见告诉你，是不是啊？为什么有人守雅各四条？雅各四条也是自己的意见，是不是自己的意见？是。我们看《使徒行传》，雅各四条是不是自己的意见？第十五章第十九节，为什么有人守起来就没够了呢？就守这四条，雅各四条，这雅各四条是不是？据我的意见，请听我的话，据我的意见，你听，有人敢说这话吗？第十九节找的吗？所以据我的意见，谁的意见？压根的意见，对不对？我们再往前看十二节十三节啊，他们住了声，雅各就说，作为弟兄请听我的话，看清楚吗？保罗也干过这事儿。保罗也说我没有主的命令，完了没有命，我既然是蒙召蒙连续的人，我就把我自己的意见告诉你们吧。保罗说两次，这里边说两次，这里边说什么？第十三节说的很清楚的，雅各就说，作为弟兄请听我的话，谁的话？雅各自己的话。十九节说据我的意见，再看二十一章，二十一章第二十三节，你看好，看看他这话是人的话还是神的话。如果是神的话你就遵守，如果不是神的话你遵守的人，所以这百姓的嘴唇敬畏我，心却远离了我，他们将人的吩咐，是吧，拘守人的吩咐，这样对吗？对，找的吗？二十三节找的吗？找
你只要照我们的话行吧，谁的话？雅各的话。那么今天守雅各话的多不多？多，全在人的话里守着。所以你看圣经的时候，你不能胡了马的就看了，到底这里边有神，有人的话，有神的话，还有鬼的话。那么今天你守哪一部分呢？神的话语有一些话语是斥责那些假先知假基督的，这个你不用守。神的话语有应许，是不是啊？还有斥责那些假先知斥责魔鬼的话，这你不用守。还有咒诅那些个假基督假先知假使徒咒骂那些话，你不要去守，这不是对你说的话。神的话也有应许的话，也有是对你说的话，也有不对你说的话。有对奴仆说的话，你要不要去守？神的话是吧？你们就要将当纳的十分之一奉献上。这当纳谁当纳的？奴仆当纳的。所以这样的经文你不要守。他对谁说话，你就谁去守，好不好？没对你说话，不用去守。你守完了会不会出现错误啊？会出现错误的。像保罗在这个最软弱的期间说了人的话，是不是啊？他的心智是好的，但他没有得到主的命令，他在写书信的时候就捎带着写了人的话。你要不要去守呢？要不要守？你说全圣经我都守了，连撒旦退后我都守。耶稣说撒旦退后，你守你守不守？不守。他说撒旦退后，你就退后了，是不是啊？你退不退后？你不退后，因为他说撒旦退后，没说某某某基督徒退后，对不对？他要说某某某基督徒退后，你退后了，你这叫遵行主的话。但他没有说你，他说撒旦退后，他说魔鬼退后，你用不用退后？有人会听主的话，主耶稣说我的羊会听我的声音。那个主人换羊的时候羊跟来，那主人斥责狼的时候狼跑，羊不用跑。听没听懂？那主人喊狗的时候儿子不需要答言，因为不是喊狗，是不是？不是喊人，乃是喊狗，是不是？说狗出去，这屋里不是你待的地方。那儿子听见了说这话，马上就遵循我爸爸的旨意，我就要退后了。退后对不对？不对，因为主人就是你的爸爸喊的不是你，而是喊的是狗。狗听，但人不能听，不是给人说的话。所以圣经的话不是都给你说的，圣经都是神所默示，但不是都对你说话。听没听清楚？圣经都是神的话，不都是教，不都是教导的话，是不是？也有斥责的话，也有责备的话，也有教训的话，是不是？不都是教导的话？所以在听到的时候，你听的时候就看哪一个是应许的话。比如说，如今那些在基督耶稣里的就不定罪了，这是不是我们的应许？是。我只要在基督耶稣里就不定罪了。撒旦退去吧，这是不是应许？不是，是吧？你们要防备假先知，我们是那防备者，是那被防备者。你看，你不会听话的时候，你要防备假先知，我就是假先知，所以要防备我。怪不怪了？当你听话不会听的神的话，他有对仇敌说的话，也有对朋友说的话。有对奴仆说的话，也有对儿子说的话，有对犹太人说的话，也有对外邦人说话，有没有？有。那我今天拿着全盘扣在我头上，合理不合理？不合理的。有一个孩子有一天刚刚放学回来，背个小书包，咵咵咵回来，他爸正好在那地方喊狗：“狗啊，你就在门口那地方，在那地方别动，你就在那个地方给我看家。今天晚上不要回家啊，不要进屋子。”那孩子刚刚走到门口呢。没听说狗这俩字儿，就说你今天就在门口呢，正好他走到门口，就在门口，别给我回来啊！那孩子看不敢了，就不敢回去，站在门口呢，不回去了。
他把前面那个狗啊那俩字儿没听见，没听见，他光听见什么后面那段话，说你就要站在门口那些，别进屋啊。这句话是对谁说的？对狗说的。对狗说的，是不是对孩子说的？是。是不是对儿子说的？是。有一天呢，妈妈，这家的妈妈对那个外面的狗说：“狗不准上屋里，不准上桌上吃饭。”这孩子就不吃饭了，听没听错？听错了。听错了。圣经也是这样的，他对一部分人，你看对这样人没有预定得永生的人，叫他们都被什么？定罪。定罪的是没得永生的，不定罪的是已经得永生的人，对不对？我们这群人是属上帝的人，那么我们就预定得救，那么他们这群人呢就不能预定得救，是预定灭亡的人，他们办这样半跌也是预定的。不要往我身上扣，一扣就会出现错误，是不是啊？当一旦出现错误了，那么你就会影响一大批人，你错了就会影响其他的人。听道不会听，一下听错道了，那么就在错误里直奔，所以他信多少年都白信。这本圣经奥不奥秘啊？奥秘。神为什么今天要打比喻啊？天国的奥秘只叫你们知道，不叫谁知道？使预定得永生的人都怎样？使没有预定得永生的人都被定罪。记住了没有？感谢神的恩典，因为神今天就用这样的话语，这样真言，就像真言一样对我们说话，所以他用比喻。这个比喻呢，像我们这群已经有神生命的人，我们就能看懂他的比喻，无论打什么比喻我们都能看懂。对那些没有得永生的人，给他比喻他也听不懂，是不是？这什么意思？甚至有人在网上问我这什么意思呢？很简单的道理他就不知道什么意思，是不是？这经文也是这样的，他对于犹太人说奥不奥秘？奥秘。道成肉身的主对他们来说就是个奥秘，他们永远也不相信神能道成肉身，在肉身中显现，向全世界显现一次，所以他怎么也过不了他们这一关。神就是一位嘛，你不过是人，你怎么说你跟神同等呢？你说健忘的话了，神就是一位嘛，你这怎么出来你了呢？你们说你是神儿子，神就一位，怎么出来儿子了呢？对他们的脑袋能不能过起来？能不能过关？过不了他们的思维，所以他们的头是他们的什么？是他们的先见。他们的眼睛是他们的先知，他凭眼见，你看凭头思想，这哪是啊？这耶稣这不是救主啊！你瞧长那个样，那么瘦小，那么矮，是不是？面容枯槁，长经忧患的。你看咱们那扫罗王，那高人一头，你看那多起漂亮的。你这什么还咱儿子这么矮，这么小，这么瘦，这么没有家庭美容，怎么说你是神的儿子呢？是不是他们的绊脚石啊？是，他们这样绊跌也是预定的，是不是预定的？是。所以神就给他们这样的绊脚石，耶稣基督就是犹太人的绊脚石，他进到店里所有做的事情是犹太人的绊脚石，耶稣的长相是他们的绊脚石，耶稣的出生地是他们的绊脚石，耶稣出生的家庭是他们的绊脚石，是吧？犹太人都以为耶稣基督在哪？王宫里头。犹太人都以为耶稣就长得白马王子一样，犹太人都以为耶稣来的是要骑着大战马，领着所有的军兵把那个罗马帝国从他们中间赶出去，是不是啊？他认为是这样的，